蔡英文就是烂，你们就是黑韩。网红蔡阿嘎大变身，戴上韩国瑜面具，重现总统电视政见会场景。你四年前投了蔡英文，你没有后悔吗？你当中有黑粉的这么多、啊，我再烂也没你烂，而且我上过蔡阿嘎的节目，你没有。Winner， 先见一次面，你们过得好吗？只用三十秒枯守政见会精华，就是要敢搭台湾最火热的话题。因为总统政见会让蔡、韩、宋三位总统候选人顿时成为网络的人气王。电视政见会一开始，三位候选人的表现立刻攻占 PTT 热门讨论版，有人狂酸韩国瑜用空白文来讽刺韩国瑜根本没政见，也有人说蔡英文就是读稿机，给宋楚瑜的评价就是中规中矩，陈文有经验，讨论热度冲上最高点。基本上三个人的声量都往上爬，那因为这件事情本来全国就会关注，从十一月开始，蛮多社会大的议题其实都不在总统候选人身上，因为政见会让大家的关注又再回到总统候选人身上。一场政见会让总统大选再度成为热门话题，三位候选人如何把讨论热度转化成实际选票，恐怕才是选战胜负关键。华语新闻林敬亭、林凯伦台北报道。